在苏丹，中国公民转移撤离工作正持续有序、安全推进。目前已有1300多名中国公民安全转移撤离。此次苏丹紧急撤离任务兵力162编队，由正在执行海军第43批护航任务的导弹驱逐舰南宁舰和综合补给舰微山湖舰临时编组而成。当地时间4月26号8时30分许，南宁舰、微山湖舰先后抵达苏丹港，官兵随即在码头开设安全警戒区域，并准备相关安检器材。16时40分，苏丹港首批准备撤离的我在苏人员乘坐的大巴车陆续抵达，随后撤离人员在南宁舰、微山湖舰靠泊的码头有序登记安检，并逐一登舰。18时许，海军南宁舰、微山湖舰载着第一批次的678人依次离港，向沙特阿拉伯吉达港运送。当地时间27号10时许，南宁舰、微山湖舰靠泊沙特阿拉伯吉达港，完成人员转接后，再次迅即奔赴苏丹港，执行后续接运任务。连日来，在苏丹的中国公民还通过陆路前往埃塞俄比亚、埃及、厄立特里亚等苏丹周边国家。从23号起，多批在苏丹的中国公民经由埃塞俄比亚莫特马口岸进入埃塞，部分人员抵达埃塞首都亚的斯亚贝巴后，已启程返回国内。撤离人员表示，中国大使馆始终与他们保持着密切联系，行动期间竭尽全力保证他们的安全，开辟绿色通道，让中方人员顺利快捷地通过边境口岸。到边境的时候，其实我们是非常担心的，就是担心出不来、进不去，但是我们使馆是非常给力的，在苏丹边境给我们办理了临时签证，我们非常骄傲和自豪。作为一个中国人，我们更骄傲和自豪。在苏丹与厄立特里亚边境口岸，中国驻厄立特里亚使馆特设临时工作组24小时待命，使馆派专人在边境口岸接应，协助中国同胞办理入境手续及下步转运。据外交部领事保护中心透露，截至目前已有1300多名中国公民安全转移。在撤离行动中，中方秉持人类命运共同体理念，积极协助外国公民撤离，以帮助5个国家的公民乘坐中国舰船撤离苏丹。中国是苏丹内部冲突爆发以来有组织撤离人员最多的国家。有网友说，有一种安全叫祖国接你回家。我们将继续想同胞之所想，急同胞之所急，把党和政府的温暖与关爱传递给每一位海外同胞。